有的时光的闫然导演，还有演员许魏洲、程泰深。该部影片讲述了当年东三省人民在深陷苦难中奋勇拼搏的励志故事。魏洲主演的《中国乒乓》今年也是入围了金鹿奖。我看到导演闫然，我还看到陈泰森，你看这是一位非常棒的演员，对吧？我们看过他的《柳青》，是一部非常棒的电影。没错，年轻的演员许魏洲也在春节档《中国乒乓之绝地反击》当中有着非常出色的表现。这是实力展示，你看三人搭档非常棒。我们也期待在长春电影节的舞台上，这个平台上，能看到有越来越多的交流和合作的促成。好，欢迎闫然导演。现在向我们走来的是电影